好，现在为各位介绍的是社交工程。那本影片里面会介绍一些工具，那这些工具呢是要让大家知道一般在做社交工程的时候它所使用到的这个技术跟技巧在哪边。好，那大家可以自己在自己的机器上练习，但是呢千万不要拿来在这个未授权的环境底下去操作，因为这样如果造成一些财产的危害，那要负法律责任，请大家不要以身试法。那什么叫社交工程呢？其实它就是利用人性的弱点，让这个受害者掉入陷阱。那某种程度上，有的人把它当作跟这个钓鱼网站有点像。那钓鱼网站只是这个透过网站去诈骗使用者的账号密码之类的。那社交工程呢，进一步是可以去欺骗这个使用者，让他的这个其他的资讯呢被取得，或者在他们电脑上植入木马。好，所以在社交工程里面，那透过的主要概念呢是让使用者跟他进行交谈的时候，或者是利用文字或者讯息来去进行欺骗。那再来就是假冒某个使用者去跟他做联系，那以及一些口头的用语去让使用者把他的账号密码这个提供出来，所以从这个使用者合法使用者上面去套取或诱骗得到这个资料呢，是社交工程最主要进行的一个模式。那很多犯罪集团呢，他透过一般现在时下的使用者，不管在公司或者住家个人使用的情况底下，使用网络呢非常频繁，所以透过电子邮件或者是一些短信短讯息来进行社交工程手法。那一般民众呢很容易因为好奇心或者人性的弱点，对于这个电子邮件里面的内容没有详加过滤，就去点击了里面的连结，造成这个电脑被植入后门程式，或者是呢这个假网站就掉入这个诈骗的这个环境。好，那使用者呢很难去察觉有什么样的异样啊，那会被发现就是你的电脑呢被植入木马，通常是使用者已经觉得电脑使用起来的效能非常差，让他已经有感，那有感觉电脑变差的时候，其实已经被植入蛮长的一段时间。好，那这个电脑呢很可能因为这个不当的电子邮件造成使用者误植了这个僵尸病毒，那变成了僵尸网络的一员。那僵尸网络呢在骇客的眼里呢，它就是可以透过操控的方式，在特定的时间或条件成立之后，那帮这个骇客呢做他想要做的事情，比如说 DOS 攻击或者是做其他的，比如说挖矿之类的，这些都是僵尸网络的成员，就是被植入木马的电脑他会去协助的事情。好，那透过社交工程呢进行资料的盗取是比较严重的，所以我们在现在的社会上包含政府都有不断的对于这个政府机关或者是公司立学校以及单位包括企业，那都会定期或不定期的进行社交工程演练。那像刚刚提到的社交工程演练这一种呢是属于合法的，所以企业呢在每隔一段时间呢会跟一些资安顾问公司进行合作，然后呢发这种类似的这个假信让使用者去识别。那如果说大部分企业员工都没有受到这个欺骗，那当然是代表这个公司企业内部的人员对于资安这一块社交工程的意识比较高。那如果说呢还是有人点到那这些点击或者开启假信的人呢就要接受后续的这个教育训练。好，所以我们为了要避免员工遭受社交工程演练的危害，所以呢定期的社交工程演练是在必行。那社交工程演练的流程这边可以看一下，就是说这边不是演练流程，就是骇客他真正在进行社交工程的一个流程。
那骇客呢，首先会制作一个恶意程式，然后呢放到一般的档案，比如说 Word。那 Word 为什么会有恶意程式呢？因为它本身可以写这个句级指令，所以它也是可以被植入程式的。然后呢，骇客就会利用吸引人的这个标题，然后当作邮件的主旨，然后呢附带恶意程式的档案寄给受害者。那比如说这个 COVID-19 是最近比较吸引人的哦，那你就可能以这个哦，今天惊爆又发生几例，类似这样的一个耸动的标题，当作一个诈骗邮件的一个 title 哦，去吸引使用者点击。然后第三步骤呢，是把恶意的这个邮件呢寄给特定的目标哦，那受害者没有察觉异样的情况，把这个电子邮件打开哦。或者是把那附带档打开，那这个受害者呢就会被植入木马，这是第五步骤。那第六步骤的时候，因为这个后门已经启动了，所以他就会连回骇客的主机，然后呢进行这个沟通。那骇客呢就可以透过这个后门程式开始偷到电脑里面的这个资料。所以这个呢，尤其现在这个五六月份是各种税在报的时间，所以很容易有这一类相关的诈骗信呢，到这个使用者的这个电子邮件。那在社交工程的时候呢，有几个面向，第一个是社交工程呢是有特定对象的，那这种我们可以把它称之为进阶持续性的渗透攻击，不达目的不择手段这样，所以我们称之为 APT 攻击。好，那 APT 攻击呢，就是针对这家公司设计相关的主题，那邮件主旨是跟公司相关的，那以公司内部邮件的题目呢，当作设计的主轴，然后呢，发信就是要让这家公司的员工呢去相信，然后呢开启这样的信，那一旦开启的时候呢，就会植入木马，然后呢开始窃取公司的资料，那这是黑经济极力想要去做的事情。尤其在这个竞争市场上，这个对手公司里面的一些机密资料，如果能够获取，那当然就是在企业竞争上有比较大的收入。所以从这边来看，企业员工对于这个社交工程邮件的这个危机意识呢是很重要的。除此之外呢，就是企业内部不管是哪一类型的人员，必须呢都要有治安的意识，这样子防护呢才会安全。好，那当企业呢意识到这个治安政策的重要的时候呢，就要开始做一些规划，然后呢其中包含定期的做这个社交工程演练，然后呢这个设计邮件的主题呢还是要比较贴近于当下的时事，以及一些员工们比较容易卸下心防的题目，让员工呢在这些题目上面能够更仔细。所以企业在进行社交工程演练的时候呢，大概会有这样的流程。第一个呢，就是架设演练专用的邮件伺服器，然后呢做这个，还有就是要准备有资料收集的伺服器。再来呢，设计这个电子邮件假信。那在设计假信的时候，通常演练单位呢会跟公司讨论一下，大概是哪几个主题是企业内部员工是比较容易疏忽的，然后这些讨论完设计完之后呢，就开始发送。那发送之后呢，这个演练单位就开始接收相关的资料，包含开信跟点信。那开信呢，意思就是说我开启信件来看，这基本上已经第一步接收到使用者想要看的这个意图，所以这个呢我们还是要收集一下。那比较严重的是开启信件，信件里面有一些假的连结，开信你已经代表你对这个感兴趣了，你要去点击它，代表你对这个演练信件的内容呢是毫无防备的，所以这种呢我们就是在演练之后呢，要找这些点击的人员啊，来进行这个教育训练，提升他们的治安意识。所以呢，第五步骤就是我们刚刚提到的教育训练的部分，让这个员工们在治安这一块，尤其社交工程，更有警戒心。好。
好，那电子邮件里面呢，会放一些连结，好，那这个连结有很多种形式，那大部分呢都会经过伪装，因为现代的电子邮件呢是允许有 HTML 形式的电子邮件传送，那所以呢，有一些这个骇客呢，他在这寄信的时候，他其实里面会类似使用 image 的 tag 标签来进行嵌入。那在做社交工程演练的时候，我们一样模仿这样的形式。当使用者呢开启邮件的时候呢，他其实就会去某一台主机去抓某一个图片，用这种形式来追踪使用者开信了。好，那开信之后呢，一样的里面的连结也是经过设计过，所以当他点击连结的时候，他一样会触发某一台资料收集的主机上面，去收集这个是哪一个账号对应到这个信件，然后呢开启了什么样的信件。好，那这是我们在合法演练情况底下会收集到的资料。但是呢，如果是骇客在攻击的话，基本上他点下去就已经在你的电脑上植入木马。那他使用的手法不外乎就是透过附带档案或者是点击连结的时候去触发 JavaScript 的这个指令，让程式呢进行下载植入木马。所以这样的社交工程模式呢很常见，那在电子邮件上面的这个观测跟查看呢，是我们应该要教育这个企业内部的使用者要有这样的危机意识。好，所以为了要避免企业内部的电脑，任何一台电脑或者设备呢变成僵尸网络的一员，社交工程演练是不可或缺的。那骇客呢也可能是无特定对象乱枪打鸟，那广发恶意邮件，透过恶意邮件的转传，然后让呢没有注意到的使用者呢，去做这个点击，或者是连接到假网站，那做这个恶意程式的植入。所以呢，我们现阶段来讲，要怎么样避免这些东西？最重要的是危机意识要足够，再来就是透过一些工具来防范，比如说我们装防毒软体，那透过其他的形式来做过滤。好，所以我们在使用者这一部分呢，希望大家对于读取的邮件呢，不要开启预览功能。那在很多这个收件软体上面都会有预览功能，那把这个预览功能关掉的话，可以避免掉在 HTML 上面使用 image tag 的形式呢去下载后门程式。那再来就是不要随意的去点击信件中的连结，避免触发安装后门程式的一个可能。那在行动装置上面也是有类似的问题，就是说透过云端技术还有我们的行动装置呢，它其实经常呢可以收到一些广告或者是简讯。那这些功能呢，当然在企业行销上面有很大的帮助，可是呢也形成了骇客利用这样子的一个方式散播这样子的一个恶意的这个行为，去让使用者没有这个注意的情况底下安装了一些恶意的软体在手机上。那现阶段原生的 APP 像 iOS， 那个 Apple 的 iOS 呢，它你要上架的时候，基本上它会经过很长一段时间的审核，那以确保程式的内容呢 ，APP 内容比较不会有质量上的疑虑。但是呢，毕竟这个不是100%保证 iOS 的系统上就不会被植入木马，这个呢请大家不要有错误的认知，只要是作业系统都有可能遭受治安的危害，只是说 iOS 它的审核机制比较严格。那 Google 的部分呢 ，Android 的作业系统呢，它也是有审核，只是它的审核周期没有像这个 Apple 的时间这么久，而且会使用这个 Android 去开发的人，它的环境呢也比较多。使用的也比较多，所以在管控上面呢，相对是比较稍微弱一点。但是呢，目前还是有很多 APP 的侦测元件，可以去检查这个 APP 里面是不是有一些恶意的行为跟病毒。好，那在做社交工程的攻击呢，有几个
形式哈。第一个就是骇客假装是公司或者外包人员，然后呢用电话的方式去骗，骗使用者提供他的正确的账号密码。举例来讲，我说我是某一家电脑公司的维修人员，那上个礼拜公司有这个请我们测试一下系统的安全度，所以请你提供账号密码。那一个危机意识比较低的这个企业员工呢，可能就会误以为的确是这个承包商他要进行系统维护，所以就把自己的账号密码提供给他。这个就是一个危险的一个动作。再来呢，骇客有可能假装是上级单位，然后进行这个账号密码的骗取。比如说，我是金管会的，那我就要检查你的电脑有没有什么样的一个操作是不良的，那你告诉我你的账号密码。这个呢都是假消息、假动作，所以千万不要相信。再来呢，利用恶意的连结的电子邮件，让使用者去开启或者是点击它。然后再来就是透过网站，有一些网站呢，看起来跟一般相同，但是它在网页的程式码里面，可能被植入了这个 JavaScript 的程式。那当你去浏览这样的网页的时候，其实在浏览的这个动作，可能可以透过比如说 JavaScript 的触发，然后呢，在你的电脑上植入了木马。所以像这一类呢，是浏览者。浏览他的网页的人都会中标，这是他的一个情况。所以现在很多浏览器都有开启一些防护的机制，以避免这个使用者浏览到常有这个恶意连结的网页呢，开启的时候就去植入一些恶意的软体。所以这是目前的状况。再来呢，恶意程式呢，它伪装成这个修补程式，透过 P2P 的软体进行传递，然后呢，这个植入被害者的电脑里面。那 P2P 呢，是点对点传输的一个很重要的一个机制，那可以加快传输的速度，但是也因为这样子，所以它很容易形成散播的一个管道。那一般我们在使用 P2P 软体的时候，并不会刻意的去检查放在我们电脑上的共享区的档案有哪一些是有恶意连结的，看不太出来。所以在这样的情况底下，我们很难避免这个 P2P 软体在运作的时候被电脑来植入一些不好的软体。所以要避免这个情况，大概就是建议大家少用 P2P 的软体，最好是不要用。那再来是利用社群软体传播连结，让使用者的点击造成这个植入木马或恶意软体。比如说最近的 COVID-19， 它可能是一个夯的议题，那就会有人刻意的去制作一些假的讯息在 LINE 上面传播，或者在 Facebook 上传播。那你看它的内容叙述大概都跟现实差不多，只是里面比如说我就加入一个想要了解更多请点击这个连结，那你又不明就里不明白这个连结对应到的是什么，那你因为你想要看进一步的是不是在住家附近有这个确诊者，那你点下去之后呢，就会造成什么，你可能被植入嘛，所以这个是要特别小心的。好，那对于来路不明的信件或资料呢，千万不要随便打开，所以呢这边有几个步骤建议提供给大家，可以去把在这个电子邮件里面的预览功能把它关掉。那各位可以看到这边它有这个 Google Gmail 上面的一些设定，像这个在研究室里面有设定。那因为 Google 不断的在改版，所以大家只要找到相对应的功能所在位置其实就可以了。好，那你点击它之后呢，接下来就是去把这个显示邮件的图片的这个部分呢，如果它参考的是外部图片就要先寻抹，所以它不要直接显示外部图片。什么叫外部图片？就是如果这个图像影像呢是随着邮件一直寄过来的，那这样的邮件档案比较大，可是呢它是相对安全的。
那如果说今天一样的在这一封邮件里面是有图，可是图并不是随着邮件一起过来，而是它是必须去开启某一个站台，就是我们这边提到的外部连接的影像。那像这种呢，就不要让它主动显示，这是它的一个建议。那我们做这样的设定呢，安全度就可以提升。再来呢，就在电子邮件里面预览功能把它关掉，那这样子邮件预览区呢就不会把图显示出来，不会主动显示这样。好，所以透过这个预览窗格的部分，你可以去选择停用它，不要预览。那在看邮件的时候，外部邮件外部的这个图片呢也不要显示，这样安全度会获得比较好的一个保障。好，那从上面的叙述我们知道，就是社交工程演练最主要社交工程的进行呢，是利用人性的弱点进行攻击。那除此之外呢，也有搭配XSS 攻击。所谓 XSS 是跨网站脚本，也就是说我们在网页上面被植入了一些 JavaScript 的程式，所以浏览到它的人就会去受害。那所以呢，到目前来讲，还没有哪一套工具呢是很完整的，可以去分析这个邮件或网站是不是有做这样子的攻击。因为全天下的这个网页这么多，那电子邮件内容又是这么样的丰富，所以很难说有一套完整的工具可以完全避免或帮你过滤这样子的一个情况。但是有一些小工具呢，它是很多资安大厂所开发的，那他们会收集很多网站呢，它有一些不良的行为是收录到它的资料库里面。所以当你要去浏览一个资料库，是属于浏览一个网页是属于他们资料库里面劣势风险度比较高的，那他会提醒你，建议各位可以装类似的一个小工具，来帮助自己呢，避免去误触这些网站。那底下呢，我们会介绍几个骇客可能会用的工具，比如说 URL Crazy， 那另外一个是 SetToolKit。那 SE 是代表这个 Social Engineering 社交工程 Tool 工具集。好，那 URL Crazy 是假设你要做一个骇客，他要做一个假网站去骗人的时候，他一定会去设计一个即可乱真的这个假网址。那你在没有仔细看的情况底下，你会误以为那是真的网址，比如说 Facebook FACEBOOK。那假设我把它打成申请的一个 domain name 是属于 FACEB00K， 那你在猛一看底下，你不会认为说那是一个假的网址那 URL Crazy 就是可以做出这样子一个效果帮你产生很多的这个假的网址然后呢，你可以去看看哪一个是可以拿来做这个欺骗的动作。那再次强调，各位千万不要做这样的事情，只是告诉各位有这样的工具。那骇客呢，有可能利用这样的工具来对你进行诈骗，所以要小心看网址的这个组成有没有什么奇怪的地方。好，所以这边呢，讲两个 URL 的这个主要功能呢，就是产生假的 URL， 而且它要去检查这个 URL 是不是有被注册了。如果有，它也是会有一些回应。那这个呢，你可以在这个 Ubuntu 的系统上装，或者是你可以在 Kali Linux 里面装也都可以。那我们这边的范例呢，是在 Kali Linux 里面。那你装的方式呢，是 sudo crazy 去执行它。那安装的话是 sudo:apt:url crazy 去安装它。好，所以你在这边呢，透过这些指令呢，你就可以加一些参数那这边有加一个 K， 是用键盘的 QWERTUI 各位可以看一下键盘左上角键英文字母的地方的排列方式下来帮你换这是一种做法。然后还有就是透过 Google 检查产生假软体的普遍程度这时间会花久一点。然后简R呢，就是不要用这个 DNS 解析
所以产生这个 UIL 的排列组合呢，速度会比较快。可是如果你要用 DS 解析，因为你要去确认这个你很盖的这个 UIL 是不是已经有人注册了，那你可能是要等久一点，那你就不要加减减啦。那 I 的部分呢，是显示不合格的网域名称。那这边有一些参数，各位可以试着玩玩看。好，那这是一个类似的这个范例，就是假设呢，我们使用 UIL crazy， 然后减 p domain 点 test file net， 用这样的方式去做测试。那它执行出来，你就会发现有的很多是，比如说字母多了，这边会有告诉你它用的是什么形式去做。比如说有缺字 ，demo 少了一个 o， 然后这 repeat 多了一个 d， 多了一个 e 或多一个 m， 诸如此类。swap 就是字的对调，字的对调，像这么长一串，你把字母对调，其实一时之间你很难看得出来到底哪里不一样。那后面呢，它是经过 DNS 解析，所以它可以告诉你哪个部分呢是哪一个 domain name 已经有被注册了，那你就知道那个不要用，就跳其他的。好，那另外一个要介绍的工具呢是 SE Toolkit。SE 我们讲说是 Social Engineering， 就是社交工程。好，那这是一个蛮完整的一套工具。那各位一样在 Kali Linux 可以看到它。好，那你执行它之后呢，它会有一个第一个功能列表，告诉你它有哪些功能。那针对这些功能呢，你后续可以怎么做，去做这个操作。好，所以呢，我们来介绍一下哈。那这边的功能，第一个是做钓鱼，然后呢，再来是网站。那我们来看一下这边的介绍。第一个呢是鱼叉式的网站钓鱼，那这种呢就是我做一个假网站，而且是锁定某一个特定的对象进行攻击，所以这个是这个组织受害的组织会被这个拿来当做这个假网站去诈骗这里面员工的账号密码。再来呢是利用假网站呢进行社交工程演练，那所以可以砍站回来，然后呢做一个假网站，跟原本网站非常像，让使用者不疑有他。再来呢第三个就是可以产生恶意的档案，然后呢附挂在你的电子邮件或简讯上面，让使用者呢去点击它。再来是建立一个传送的荷载，这个其实就是我们讲的恶意的这个程式或者是 payload。那点下去呢，基本上就是会去在你的电脑上植入木马或者开启后门。好，那再来就是发送大量的电子邮件进行攻击。那在大量的电子邮件里面，你可能会漏看了几封信，它是有恶意行为的。那这个其实在很多情况底下就是故意去扰乱你，那让你很难一一的全部过滤。那这也是骇客可能会进行的一种攻击的手法。在第六个是呢，基于 Arduino 的这个攻击。那 Arduino 我们都知道，它是在这个行动装这个物联网的情况底下很常用的一个硬体的设备。好，所以呢，它可以透过 Arduino 上面的这个储存体产生这个攻击的这个资料，然后呢放在这些设备上面，然后透过它进行这个攻击的一个手段，这是透过 Arduino 的方式来做。那除此之外呢，还有透过无线基地台的这个假冒来进行攻击，所以各位千万不要在这个公共的场合里面或者任何不需要输入密码的地方呢去使用这些无线基地台的资源，因为基本上在不需要输入账号密码的这些无线基地台都有它一定的风险。然后再来第八个是产生 QR code， 那 QR code 呢你用扫描的方式就会连接到恶意的网站上，因为 QR code 你看不出它的资料是什么，所以你扫描它之后就直接开启，那风险其实是蛮高的。那一般的网址你看会觉得说，从意义上来看，你只要看不清楚，你大概都可以不要去
浏览它。可是当你是 QR Code 的时候，你根本不知道内容是什么，这是一个大家可以注意到的地方。另外一个是微软公司的 PowerShare Taker、那这个呢是针对微软的这个 PowerShare 呢进行攻击的一种模式。再来是第三方模组的攻击、这是 SE Tool、所提供的攻击。好，那假设呢我们现在要做的介绍呢是针对我要做假网站，然后呢请这个受害者呢上来这个假网站上面填他的个资，那我们可以选择，这是他的次功能页面。好，次功能页面各位可以看有几个选项。第一个是产生 Java Applet， 那 Java Applet 它其实各位可以把它想象成有点像是 Java 的 JavaScript 的一个、类似的东西。 Java 跟 JavaScript 两个是没有关系，但是 Java 当初有一个卖点，就是它会产生一个小程式，然后呢是跟着网页到这个浏览网页的 client 端的电脑上去执行的，那个叫做 Java Applet。 那这个呢比较少人去探讨到了，因为这个目前比较没有人在使用。好，但是呢你会发现，假设你用 Java Applet 的话，那受害者他其实是会无感这个网页上面他有存在这个 Java Applet。 好，再来是 Metasploitable Browser Exploit Method， 它就是透过这个 Metasploitable 的方式呢进行渗透。它是一套脚本，然后呢开始对受害主机呢作为一连串的这个探测跟攻击的行为。好，那再来就是把某一个，第三个是把一个网站砍回来之后呢，做一个假网站。好，那透过这个假网站上面的输入栏位，那 key 完资料之后，它就会把资料呢储存起来。好，那再来第四个呢，就是利用浏览器的页签功能，去把假网站的连结做调换，然后让使用者填入这个网站上的资料，去窃取他的账号密码。那除此之外呢，还有这个网页劫持啊，还有这个各种攻击的部分。那我们以上面四个为主，我们选择 Java Applet 的方式产生一个档案，我们用这种形式来做这个攻击。然后你点 Java Applet 的部分呢，接下来它就会再有一个功能列问你说，你是要利用这个市面上知名的网站来做呢，还是你要自己这个复制一个特定的网站内容，然后把 Java Applet 嵌入，然后或者是你自己要去设定所有相关的这个钓鱼网站的资讯。那在这边呢选择二，它就是把某个站砍回来之后呢，把一些相对应的东西改掉，并且呢把这个 Java Applet 的这个程式呢挂在假网站上面，所以它会产生一个假的网站。好，所以在社交工程演练的时候，它有个地方来接收掉入陷阱的人他所提供出来的资料要放在哪里，所以必须要把它储存起来。所以你虽然要诈骗，但是你在诈骗之前你还是要有一个伺服器专门收集资料用的。好，所以这个呢是操作的过程，那你把一些相关的资料呢填入之后，它就可以把网站砍回来，并且呢做一个假网站。好，那这个呢各位可以看到设定完之后，它有一个 index.html， 那它在最底下的部分，那各位假设有按照这样的操作，你去看它的 index.html， 它会出现一个嵌入的动作，但是呢你去浏览它的时候，你又看不出来有什么地方有差异。所以这个呢除非是懂网页设计的人，而且他很清楚知道哪一类型的 code 呢或者标签呢是属于这个不是网页常规的设定，那你才可以感觉得出来那里是有被藏入东西的。 OK， 好，所以这个是以上的一些介绍。再来就是一个 sample， 这个呢是
透过我们从网络上某一个站呢把它砍下来之后，然后呢做一些演练，这是在本地端的一个演练，然后你怎么看呢都看不出来它是一个假的，事实上它的确不是当下正活跃的一个页面，那是一个复制下来的假页面，这是SE Tool 的这个工具它所下载回来的。好，那以上呢是社交工程演练的介绍跟它相关的这些工具的介绍。好，以上分享。